英语学习系列：如何精通一门新语言？大家平常好，欢迎来到这次的深度解析。好，我们就直接切入正题吧。今天我们要来拆解一套真的非常强大，而且完全循序渐进的语言学习法。这套方法呢，是专门为我们这些想要自学新语言，并且真正达到流利程度的成年人所量身打造的。如果你曾经在学语言的时候觉得卡关，觉得充满挫折感，那你今天绝对来对地方了。因为今天我们不仅要揪出问题的盲点，还要给你最实际，你今天听完马上就能拿去用的解方。让我们先来问一个，我敢说你绝对问过自己不止一次的问题：明明懂文法，怎么一到紧要关头就开不了口？你想想哦，你投入了好几年的时间，文法规则可以倒背如流，单字也背了一大堆，结果呢？当你真正需要开口对话的那一瞬间，你的大脑却瞬间宕机，一片空白。就像你在路上遇到外国游客问路，你明明脑袋里知道该怎么走，嘴巴却只能尴尬的微笑，支支吾吾的，所有的单词好像一瞬间全飞走了一样。这种深深的挫折感真的超真实。但请听好，你绝对不孤单，有太多人，阅读外先没问题，考试甚至能拿满分，但想要有一场简单又流畅的对话，却总是做不到。这其实是个超级普遍的障碍。那么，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其实，这一切都可以归咎于我们画面上看到的这几个语言学习陷阱。这能非常精准地解释为什么我们从小接触的那套标准学习法，通常最后都会以失败收场。你回想一下，我们以前通常是怎么做的？跑去书店买那种超厚的单字书，死背那些被独立出来的文法规则，或者是很多人会被动地狂刷一堆国外影集，甚至有些人一开始就急着砸大钱去请口说家教。但问题就出在这里，这一切的方法都是在完全脱离真实情境的情况下来教你单字和规则，他根本没有教你，当你真正面对一个活生生的人的时候，究竟该怎么把这些字句自然地脱口而出啊？这就带出了一个我们必须立刻转过来的关键形态。长久以来，我们都被灌输一种观念，好像学语言的目标是为了通过考试，或是为了把规则死记硬背下来，但这根本就不是真正的流利。我们真正的目标，也是唯一重要的目标，其实是实用的口语沟通能力。你必须要能够真正把这个语言在日常生活中用出来，而不是只会在考卷上拿高分。所以这真的不是叫你要更拼命去死读书，而是我们要用对顺序来学习。这完美地说明了为什么以前那套传统的学习顺序对我们来说不管用。你回想一下，我们从小被教导的顺序是什么？听说读写，对吧？但老实说，对于我们这些成年人来讲，这并不是最有效率的方法。真正适合我们成年人的最佳化学习法，应该是从一开始就把听跟读紧紧地绑在一起。这会产生一种超级不可思议的化学反应，帮你在脑海里打下更坚固、更立体的语言基础。你可能会好奇，为什么把听和读结合起来这么有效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你绝对不可能讲出你还没有真正理解的东西。这句引言说的真的太好了，理解力是孕育所有口说技巧的土壤。请大家把这句话深深印在脑海里。你可以想象一个画面呢，你必须先听懂，先看懂，让你大脑里的这片土壤变得够肥沃，你的口说能力才有办法从里面发芽长大。这也是为什么大量的输入绝对必须摆在第一位的原因。既然输入这么重要，那我们到底该怎么挑选教材呢？这里有2个黄金法则。首先，法则1，抓准 60% 到 70% 的理解度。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你挑选的素材必须是你大概已经能听懂或看懂6到7成的内容。这个特定的理解比例就是你最完美的最佳学习区。它有点挑战性，需要你稍微动点脑筋去猜一下上下文，但又绝对不至于难到让你完全迷失方向，或是觉得充满挫败感。接着是法则2，这也是非常关键的一点。这份教材必须是你真正感兴趣的内容，这才是能让你愿意不断回头去学，能够坚持下去的秘密武器呀。听我的，现在就放在那些枯燥乏味的教科书吧，去找那些附带优质字幕的 YouTube 影片，或是提供逐字稿的 Podcast， 甚至是你有兴趣的科普文章也可以。只要是你喜欢看的内容，那就是你最完美的教材。好，有了完美教材之后，现在我们要进入节奏有点明快的输入基础法4步骤大师课，请跟上哦。
第一步，先顺地看一次，不用停下来，先抓住核心概念就好。第二步，放慢速度重新看，这时候停下来查一下单字，填补你刚刚没听懂的空白。第三步，大声朗读出来，去模仿讲者的语调，感受一下那个语言的节奏。第四步，无字幕跟读，也就是关掉所有的字幕辅助，试着跟讲者同步开口说。就是这4步，每一个步骤都有它特定的成效，能帮你把语言深深烙印在你神经回路里。那你可能在想，这背后的科学原理到底是什么？其实这全都在于所谓的模式识别。我们的大脑很神奇，它会本能的去寻找并处理一整块的语言，而不是在你脑袋里面一个字一个字去翻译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当你听到 How are you 的时候，你的大脑绝对不会把它拆成3个单字去理解吧？你是把这整句话当做一个单一的讯息块来接收的。刚刚那套4步骤学习法，就是在唤醒并且利用你大脑原本就拥有的这种超能力。这里在加码提供大家一个超实用的进阶小撇步。当你在做上面那些练习的时候，把你觉得很实用或是听起来很酷的完整句子，直接复制到你的手机备忘录里面。你知道这等于是在做什么吗？你正在为自己打造一本完全量身定制的专属片语书，里面装满了你在现实世界中真正会想拿出来讲的句子。这绝对比你去买任何现成的单字书都有效100倍啦。好的，到这里你已经打下了非常稳固的基础，理解力也大幅提升了。但到底要怎么跨越那座桥梁，真正自信的开口说呢？所以最关键的一点是，单纯的一直开口讲话是不够的。很多人以为多讲就会了，但其实单纯练习和刻意练习之间可是有着天壤之别。刻意练习的核心是为了建立一个持续的回馈回圈，这绝对是通往流利之路不可或缺的一环。这就带出了中文里面一个非常精辟的概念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复盘。复盘的意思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回过头去检视你刚刚讲过的话，抓出里面的错误，然后把它们修正过来。这就是那个最关键的回馈回圈。如果你跳过了这个找错误并修正的步骤，说真的，你可能会不断的开口讲个好几年，但程度却一直原地踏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只是在每天一遍又一遍的重复犯下完全一模一样的错误罢了。如果我们把这些习惯累积起来，让我们把视野放大一点，看看这对我们人生的宏观影响。流利的掌握一种新语言，真的不仅仅是履历表上多了一项技能而已，它是你现有职业价值的超级陈述。不管你是从事什么行业，数据分析、做行销，或是当工程师，加上一口流利的外语能力，这不只是为你加分而已，它会以倍数去放大你的价值，为你打开通往无数机会的大门。现在我们来看点超实际的，也就是这些真实的财务数据。将英文这种全球通用的语言加进你的技能库，到底能为你带来多大的经济效益？根据统计数字，这能够直接让你的薪资潜力飙升10%到20%，有时候甚至还不止。这绝对不是什么虚无缥缈的语言梦想，这是对你自己、对你的未来最直接也最能看到实质回报的一笔超划算投资。而这一切其实都指向了长期主义的力量。就像这句话说的一样，这就像是你大脑的复利。你想想哦，任何人都可以靠着3分钟热度，在短时间内猛力冲4个几周。但普通人和真正的高手之间巨大的鸿沟，在于你能不能常年坚持去做一件简单的事。每天微小的努力不仅仅是加起来而已，它们是会产生复利效应的。随着时间推移，你今天种下的这个小小努力的种子，以后绝对会长成一棵结满顶尖技能、自信与无数机会的参天大树。所以在我们结束今天的解析之前，我想留下这个极具启发性的问题，让大家好好深思一下。不要再试着想要一次把所有事情都做完了。如果从今天开始，你只给自己一个小小的承诺，每天就做一个微小但持续的行动，用我们今天拆解的这套方法，你闭上眼睛想象一下，5年后的你会站在哪里？我非常期待你能看见那个流利而且充满自信的自己。